好，新闻的头条我们带你来关心的就是联合报的焦点，来看到老农今天如何修法引发争论。好，昨天呢在立法院审议之下，结果是下会期才能够处理，主要是因为行政院版本严拟从现行的投保农保6个月提高到投保15年以上才有资格请领津贴。那么门槛变高呢，昨天啊民进党跟部分的蓝委都反对，朝野分歧之下，全案交付朝野协商，下会期才会处理。也就是说，老农到底怎么领还得再吵下去。赌上乌纱帽，农委会主委陈宝基力推老农津贴修法，因为现行制度只要加入农保6个月，每个月就可以领到7000元老农津贴，占得农委会一大部分预算。老农福利津贴跟其他的福利支出，占我们农委会预算高达66%。我们希望这个修正呢，可以把省下来的钱来挹注农业的调整跟发展。我们预计15年可以省下460亿。抛出老农津贴议题后，朝野立委论战，委员会初审，民进党立刻甲级动员，轮番上阵表达不满。当时的老农津贴是谁加码的？还不是因为你们马英九要选总统才加码的？而现在财政困难、政府无能的时候，就拿老农民开刀。短期叫假农民，短期叫做什么投机？短期叫诈欺。你回去问一下你的，我要回去问谁？我现在问你，干嘛去问选民？不是问选民了，6个月可以领老农津贴，对于那个长期从农他一肚子火。不止民进党反对，农业县的国民党立委也有选民压力，照样炮声连连。你唔通拿台湾的农民当作讲吼，农津贴是啥呢？尤其是感觉讲台湾的农民，领你七千块，感觉吃小白，未输台恁高股价济呢？是安怎子一定爱十五档？你会不会？这顾 A 漏 B 啊，跟刚刚讲的例子绝对没有关系。对，我刚在6个月，他更惨。对，定15年就是有讨论的空间。有蓝委提案将15年修改为5年，减轻对整体农民的冲击，但最后会如何修法？朝野立委和行政部门势必还有一番角力。UDN TV 张崇敏、朱启瑜台北报道。